这一棒在右半边打得不错，再来看球的位置在哪里了，出去了，神威，真的是神威啊，哇哦，第一棒的核弹头陈晨威在第八局补上了一发阳春弹，9-3，还不是靠我圆，对，希望我全部都念一轮啊，对，哇哦，今年我们就看到他这样子了。陈晨威今年的长打，又在全垒打这部分来讲，真的是表现得很好，能够很适当的把力量灌注在球上面。哇，陈晨威前面已经演习了好几次了，我再一次他就把握住机会了。Team Taiwan 这场比赛的第二发全垒打都是外野手啊。